果呢，你今天是想要选择一个比较中型或大型的 SUV 的话，我觉得首先你先看看你自己是不是有什么样这一类的需求。那就我本身的观察，在路上的观察呢，会开到一些中型的 SUV， 他们的角色通常可能，我身边的朋友也有一些是即将成为父亲啊，或者是他本身已经是父亲，还有一些我的朋友呢，他们觉得说，因为家中的这个年长者，他们需要一个比较高一点点的视野，然后上下车也比较轻松的这样子的一种需求，所以他们会比较偏好选择这样子的一个中型的 SUV。那当然，我觉得在这部分好像女性车主是稍微比较偏少一点点。那我们就这样子的一个比较父亲啊，比较成熟稳重的这些族群来比较一下，这四款中型 SUV 哪一些呢特色啊，族群是他们这些消费族群比较在意的。那我觉得当然我们先把这个价格先撇除看看好了。那这四个品牌呢， Lexus 还有 Mercedes BMW 跟 Audi， 那其实都是进口的这个豪华品牌，所以首先呢，你要看到他们的这个内装啊，还有整个坐起来的豪华感舒适度，基本上我相信呢，这四个都是有一定的程度的。那后座空间呢，基本上目前的车长大约都是在4米7的上下，所以后座空间也有一定的程度的舒适。如果你是要载家人在后座的话，大部分我觉得乘坐起来都还算舒适哦。那如果呢，你这个舒适度考量之后呢，可能会考验有一些爸爸们，他们或许是比较热血一点点的。我希望我的车子是有一点灵活的，有一点点乐趣的。那我觉得呢，像是 BMW 的 X3 或者是奥迪的 Q5， 它或许呢会蛮符合你心中的一个需求的。那但是呢，你本身呢，我开车的部分我比较温和，偏温和一点点的话，那我个人觉得 Mercedes 的 GLC 从这个销售数字我相信是可以看得出来，基本上呢，我觉得他们这个舒适的取向哦，我觉得会是蛮多的消费族群他们比较喜欢的。 GLC 它还有搭载了一个这个 48V 轻油电，就是叫做 EQ Boost。 那 Lexus 呢，它其实除了汽油版之外呢，它还有这个 Hybrid 油电的车款，然后呢可以让你呢来做选择。所以其实这样子的一个价格带，我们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 Lexus 呢，其实从157万一直到250万，它有非常多的级距可以选择。那从157万的初阶，其实就有一些非常多舒适的豪华的一个内装。那如果呢，你是整个要买到这个豪华旗舰版直接攻顶的话，对300H Hybrid 的一个旗舰版的话，其实在这里面看起来哦，是最便宜的，是250万哦。那我们就呢这个GLC， 如果我们看一下就是比较市场度接受度比较高的这个300四轮传动 4MATIC 的话呢，是要292万。然后 X3 也撇除这些性能版的 SUV 好了，那这样子的一个 30i 白金领航版呢，也是要292万哦，跟 GLC 是一样的。那 Audi 的 Q5 的部分呢，45TFSI 也是要266万。那整体来说，其实我觉得现在消费者很聪明。当然呢，我们还是德系的休旅车，还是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拥戴者，就是非宾士不买，或者是非 BMW 不买，我就是喜欢这个 EA2B。但是整体来说，现在消费者呢，我们看什么呢？我们看呢，哦，豪华内装基本上已经满上了，对不对？然后呢，后续的一些保养啊，我也会很在意妥善率如何啊，还有六星级的服务，对，保值度怎么样？然后这些我觉得都是消费者要考量的。所以这个部分呢，我觉得整体的看起来 Lexus 的 NX 真的是算是一个高 CP， 然后很多的我身边很多父亲的角色，他们家里面都有一台这个当做一个标准的休旅，然后甚至其他的如果经济能力允许的话，他还可以再买一些其他的房车之类的，让太太啊或者其他家庭成员来使用。所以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刚才有讨论到的，在2020年的豪华品牌的休旅车上面，为什么 Lexus 的 NX 可以受到这个台湾消费者的喜爱？正因为呢，它的 CP 值、它的性价比其实也蛮高的。但我们除了在买车考量的这个售价之外，更重要的是，你买豪华品牌，第一个会想到说，我现在买了它，以后我养不养得起？到底好不好养呢？在国外的媒体，他们除了有评选出说最好养的车款之外呢，我们要来看看呢，如果你要入手这些豪华品牌的车，日后的养护成本大分析。艾达，是的，冠宇啊，一般听到豪华品牌，好像就是要花比较多的钱买车，那未来呢，保养维护的成本好像
也要花比较多的钱，对吧？但是我讲这是好像哦，所以根据呢刚刚这个冠莹你提到的外国的媒体做的一个这个测评的一个统计数字啊，那它包含了这个 KBB 啦，包含了 AAA 啦，这些知名的车辆测试单位的评鉴的一些数据来说，根据呢购入的成本哦，根据的油耗的表现，根据的保养的这个费用，根据的保险的费用，根据这个妥善率的一个表现，甚至持有五年后你必须面临到一些其他维护费用的一些支出啊，它在各个集聚啊都找出这个最省钱、最省心的车款来推荐给消费者。那当然啦，我们以这个豪华品牌、豪华集聚的小型、豪华集聚的中型、豪华级的大型 SUV 来说呢，它都有推荐了各个不同的一个这个车种。那刚好呢 ，Lexus 呢的三台车辆 UX、NS、RX 三部休旅车都在这一份推荐的名单报告里面。那所以啊，就可以你就绕回来就想 ，David 哥一开始跟我们分析了2020年豪华休旅销售 Top 5里面有三台车，刚好就是 Lexus 的 RX、NS、UX。其实你要注意哦。就像 David 哥刚刚分析的，就是 Lexus 它的休旅车的这个型号并没有非常的多，不像其他双 B 可能有好多种不同的样式，但是它就只有这三个样式，三个样式就可以获得在以国内的销售来说，它就是前五名里面的三台车全部都在前五里面，那三台车都能够进入全球专业的一个这个市场上的分析的报告里面，是值得推荐的一个这个车款。那么我们就来以这个卖最好的去年卖了9010辆的 NS 来看看啊，刚刚跟这个其他同级竞争对手的这个中型 SUV， 如果你持有是十年来说，你要花多少的养车成本呢？在这个地方，我们这边的资料是有这个国内一个知名的网站 UCAR 所做的一个这个统计资料，它分别列举的 BMW X3、Lexus NS 以及 Volvo 的 XC60 来去做十年养车成本比较。那它定义呢，十年跑150,000公里啊，所以这150,000公里有什么？有税金上的。每年的十年的税金，那有150,000公里累积的一个保养费用，150,000公里你必须要换轮胎了，还有150,000公里根据官方的油耗数字表现，你要加多少钱的油哦？观众朋友们一定会很好奇，怎么没有宾士啊？那因为宾士呢，它不提供这个各个保养里程时间所需要定保的费用啊。其实我必须这样说，不是宾士不告诉我们。而是因为我之前开宾士车，我也去了宾士厂保养哦。大概宾士车保养是因为这样，因为公平交易法的关系，所以你到宾士的各个不同的经销据点的保养厂去保养，做一模一样的保养，可能花费会有一点点落差哦。其实我觉得这个蛮合理的，所以不是宾士不给你啦，只是因为他给你的有的厂有一点点落差，对，不一样，所以他不能做一个统一的标准。那么，所以我们来看到，如果以 BMW X3 来说呢，最特别的地方叫做150,000公里累积定期保养的费用啊，这个地方叫做 ECBS 的发报，也就是说，以前我们会讲说5,000公里保养一次，10,000公里保养一次，15,000公里保养，甚至现在让这个福斯集团拿到30,000公里才去做保养哦。那怎么定义？用时间啊，或是里程先到的为准。但是呢 ，BMW 显得更先进一些，它是依照你车子的使用状况、机油的消耗程度啊、你的驾驶习惯来去车辆自动去判断需不需要去做保养，所以没有办法告诉车主说，你什么时间你要回来保养，你跑了几公里要回来保养。所以以这样子的一个计算成本方式来看的话，你会发觉，BMW 的 X3 啊。跑了150,000公里的定保啊，那包含了比如说火星塞啦，各方面种种，它都没有办法去做计算的状况之下，它的花费是713,220块，好像并没有特别贵，对不对？但是我们必须要注意，这一个713,200多块钱这个费用呢，其实是不包含任何一次的保养费用啊，对，不包含保养费用。只有税负、轮胎油耗这些金额而已啦。但是你如果看到，如果以 Lexus NS 来说，因为税金的部分大家是一样的嘛，对，它150,000公里累积的定期保养费用要80,000多块钱，轮胎的部分在这都是原厂轮胎哦，其实轮胎的部分也不算太贵，109,000块钱。那油耗的部分，因为在这三台车里面 ，Lexus NS 是油耗表现最好的。所以当然而言，它的油耗的这个花费也来得省，而且 UCAR 在这份报告里面也有提到说，他们是以98汽油来去做计算，但事实上
Lexus 可以使用95汽油，那个费用其实还要再更低。也就是说，你看到它15万公里只要花695,638块钱，其实还要更省了、啊。那当然，另外一部车叫做 Volvo XC60，它的这个包含了15万公里定保费用就来到了80万4千块钱。所以一直以来，豪华品牌可能会给人家觉得说，哦，你要花比较多的费用，保养上面是不是会负担来说比较大？其实并不尽然呢、啊。以 Lexus 来说，你看它油耗表现，因为它有 Hybrid 的系统，那它的这个高品质及高稳定度、高保值性，无论是在各个其他媒体的评鉴，或者是实际消费者使用的状况之下，都非常的这个怎么讲，划算以及便宜。